我们接下来呢，再到云南昆明的绿溪彝族村去看看，在那里生活的彝族同胞在过中秋的时候，习惯跳起秧老鼓舞，摆起团圆饭，场面那是相当的热闹。这个秧老鼓舞我还是第一次听说哈，特别期待。所以呢，我们马上来连线目前正在现场的记者刘文杰，请他带我们一起去感受一下这个云南彝族同胞的团圆中秋。好的，主持人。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啊，现在我们这边是下起了雨。其实，在这个雨是在直播前20分钟就开始下起来的。但是虽然这一会儿，但这雨还是比较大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背后的这些老乡的彝族同胞，他们跳舞的热情是不减的。那么他们在跳的是秧老鼓舞。那么这个舞蹈有什么传统，有什么讲究？待会儿我先卖个关子，待会儿再跟大家讲。现在我们先请导播播放一段我们之前拍摄的画面。那么这个画面呢，是我们拍摄的昆明市晋宁区，位于昆明市的晋宁区。从9月30号到10月11号之间，云南九大高原湖泊之首的滇池开湖打鱼了。这是一个好消息。那么在这个时间内呢，每天都可以看到这样千帆竞发的壮观景象。而每年的这个时候，泛舟滇池上的船只不再是单纯的欣赏自然景观，而是可以满载鱼虾乘兴而归。晋宁是伟大航海家郑和的故乡，在这里呢，千百年来一直延续着打鱼的传统。滇池水不仅给当地四季带来了四季如春的气候，更养育了这里的山山水水。喜逢双节，秋高气爽，正是鱼肥蟹美的时节。如果您想品尝滇池鱼的美味，我们欢迎您到昆明来，欢迎您到晋宁来。那么看完滇池的千帆竞发，我们再把请导播把镜头切换到我们的现场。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晋宁区的绿溪村。那么绿溪村呢，是一个彝族村寨，生活的全部是彝族的同胞。现在呢，正值中秋节。那么在我身后，大家可以听到啊，已经是锣鼓震天了。那么这些彝族同胞呢，现在跳的是秧老鼓舞。那么这里跳舞的现在是有80位彝族同胞。那么秧老鼓舞的秧字呢，是秧苗的秧字，所以秧老鼓舞也和庄稼有着紧密的联系。这是彝族先民在长期的生产生活过程当中创造发展来的，由最初的祭祀神灵逐渐演变为祈求丰收、欢庆节庆上的舞蹈。现在呢，可以说是正是村子里的收获的季节，金秋收获季节。那么村民们打起鼓，跳起舞，庆祝丰收的时刻，也为这个中秋节增添了喜气，为国庆营造了氛围。虽然现在还在下着雨，但是我在现场仍然能够感受得到这些老乡的浓浓的热烈的节日的氛围。那么这些跳舞的呢，其实都是村子里面的村民。跳舞的时候，他们会穿上艳丽的民族服装，佩戴精致的民族饰品。秧老鼓舞的主要器乐就是鼓。由于彝族是个崇尚火的民族，所以这些鼓上面画着火的图案，寓意着红红火火、幸福吉祥。那么这些挂在腰上的鼓呢，看着有点像陕北的腰鼓，但是却有着不同的表现方式。那么节奏呢也是欢快强烈、刚柔相济，动作变化多样，既有着彝族同胞的粗犷大方，又富有着浓厚的民族特点。那么之前我也介绍了，现在也是在下雨，大家各位观众可以看得到。那么现在我们之前也对这个现场进行了一些拍摄，现在我们在中间插播的一些插着播放的一些没有下雨的画面，是之前我们进行拍摄的，不是现在我们直播的一个画面。那么每次呢，再回到这个现场，每次遇到重大的节日呢，这些彝族同胞都会聚集到村里的这个广场上来，轮番上阵来跳舞，从早上一直跳到晚上，用这欢腾的鼓舞展现今天彝族人民的精气神，祈祷来年的丰收、来年的顺利、来年的团圆。那么其实看完这里的秧老鼓舞呢，我们再带大家到村子里去看看。我们现在请导播把画面切到我们走进村子、进村入户的画面。
其实，在大家跳着欢快舞步的时候啊，现在村子里面已经可以说是饭菜飘香了。现在我们是来到了一户农户家里，那么进入这个院子的时候啊，我就感觉到一股浓烈的、很热烈的这种节日的氛围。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地上已经铺满了这样的松枝，这种只有在过重大节日的时候才会，彝族同胞才会铺上这样的松枝。那么来到这个院子里面呢，我们看到院子里面坐了很多的家人，那么中间还有这样一个火炉，大家看一下，这个火炉可不是作为取暖用的，它是用来制作咱们彝族同胞在过中秋节的时候特意制作的类似于月饼一样的一种饼子，用来烤这个饼子的。那么在旁边呢，我们也可以看到啊，其他很多的这些大妈大姐都在做，都是在做这个安德粑粑，是吧？大家说好啊，对，刚才我忘记介绍了，这个饼子就叫安德粑粑。其实这个饼子里面的馅料还是很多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有面粉，有糖，有油，有花椒。这个是什么东西做的？这个是苏子。苏子。还有花生。花生，还有那个明芥。还有苏子，有花生，有核桃，有很多，是吧？啊。嗯，啊，就是有很多的原料要放在里面，那么做好以后，在这边做好饼子以后，在这碗里面做好以后，就这样下来就要压成一个饼状的，啊，这样就要压成饼状的，压好了以后就要放到我刚才介绍的这个炉子里面去烤，大家可以看一下。炉子里面这个颜色是非常鲜艳的，黄色上面涂上红色的，这个红色呢也代表咱们彝族同胞的这个生活，红红火火，这个有这样的一层寓意。那么这个饼上面可以看一下，这个饼上面还刻意用这个红色点缀的中秋，这个是喜迎中秋的意思，是吧？这个是一朵花，是吧？这个啊，那么这个饼子在这个炉里面烤好以后啊。烤好以后，咱们在中秋节的晚上，就是大家团圆的时候，就会来吃这个饼子。那么我们再把镜头给到这个地方，这边是已经烤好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就是我刚才介绍的这个安德粑粑，其实是类似于月饼的这样一个饼子。我可以尝一口，这个是已经烤好的，可以尝一口。其实是非常甜的，很好吃，很酥。那么吃完这个饼子啊，我们再来介绍一下其他的美食。其实每户人家在今天呢，总共要做的菜是12道，那么这也象征着一年的12个月，每一个月都有好彩头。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其他的菜品。其实一说到彝族啊，很多人都会想到火把节。是的，彝族人崇拜火，这种文化呢，在饮食当中也能随时感受得到。这盘菜呢就很简单，其实就是一个油炸的红辣椒，一盘辣椒一道菜，代表着彝族人火辣辣的直爽的性格，同时也代表着对未来红火的生活的美好期待。那么还有餐桌上呢，也是有一道菜是必不可少的，那就是鱼。这个也是本地的一种很有特色的鱼，一是代表着丰收，二呢是祈祷年年有余。再来看一道，这个是黄焖鸭，这些鸭子呢其实都是村民自家养的，独特的酱汁进入自己的养的土鸭当中呢，鲜香美味。在这里土也是大家的最爱，毕竟生态的才是最好的。这几年因为生态，这里的村民用土特产过上了好日子。这户人家呢，以前住的就是旁边的老房子，如今已经住上了楼房，老房子已经成为了一种纪念。生活好了，过节的气氛浓了，回家的人也多了。那么此时呢，在这个农家小院，一桌中秋大餐其实已经是饭菜飘香了。我们也借此呢，在这个彝族的小村寨，向大家送上最火辣的中秋祝福，愿大家幸福团圆，红红火火。主持人，昆明晋宁绿溪彝族村寨的情况就是这样。好的，真的是欢快的舞步啊，轻盈的这样的一个流畅的这样的一个表现形式，包括还有飘香的这个安德粑粑。就像我们刚才现场的记者所提到的，其实彝族同胞啊，就是用这样的一种欢腾的鼓舞来展现今天彝族人民的精气神，祈祷来年的丰收、来年的顺利和来年的团圆。这是一种对彝族文化的传承和对未来美好的一种祝愿。